的，今天我又有新任务，就是换这水龙头。这水龙头非常的陈旧，然后这个阀芯已经坏了，所以你看非常的松啊。这个水龙头的那个阀芯已经坏了，因为我们需要把这个主要的关掉。好了，就开始呢，锁紧。好了，我觉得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先把水打开。最重要，我们需要检查的这一个地方部分有没有漏水，然后这个部分也不一样。首先，这个两个开关，这个开关是给这个的控制。最后呢，我们需要把这个呢，水龙头安上，这个大功告成了。